幼稚课本第1本第14课论三疼。金福考册头名，姑娘一身红仔上衣。伊紧紧倒去因兜，互老母甲小弟看。老母讲：你真好命，你有甲姑娘叫多谢啊无？金福讲：毋知有啊无，目睭直直看红仔，惊了袂记得。小弟看红仔真爱抱，甲金福讲：互我抱，互我抱。金福真乖，讲：小弟，你来甲我坐门顶，我就互你抱。老母看见真欢喜，讲：金福真乖，高三疼。